原标题为戒色，曾国藩使用此方法很有效果，但普通人使用了也难解。曾国藩在清朝的时候是一个比较有名的人物，他所遵循的为官之道一直被现在很多人所推崇。曾国藩在进京当官之前懂得还不算太多，但等到他进京当了官之后，一下子就扩充了他的见识。他每天的生活过得还算不错，经常和京城里面的一些大官以及贵族在一起喝酒聊天，这让曾国藩过得非常的惬意，但他觉得日子过得非常的快。等他过了30岁之后，他突然间就明白自己不能就这样下去了。他认为如果再这样无所作为下去的话，那么以后肯定是没有什么成就的。于是他就发誓要做一个圣人，既然目标已经定下来了，那么就要有所行动。他还专门给自己定下了几条规矩，毕竟要想做一个圣人，就必须要做一些常人所无法做到的事情，一定要有一些规章来制约自己，要不然是不可能成为儒家所说的那种圣人的。展开全文，曾国藩反思了一下自己，发现自己有三个大缺点。第一个就是性格比较浮躁，经常不能坐下来思考一些事情。第二个就是性子比较傲慢，修养不是很高，和别人交往起来也不能非常的自如。第三个就是好色，曾国藩就决定针对这些缺点进行加以修正。他认为其他缺点改起来并不是很困难，但对于好色这个缺点来说，改起来却是相当的痛苦。毕竟曾国藩这个时候才30岁，正是精气神特别好的一个岁数，因此要想戒色的话是非常的难。但既然自己已经决定要做一个圣人，就不能只是在嘴上喊口号，于是他就想到了一个办法。他给自己准备了一个日记本，把每天和色有关的东西都记录在上面，以此来警告自己。在他的日记本上曾记载了他在朋友家的见闻，比如看到主妇注视数次就属于无礼，在另一个朋友那里看到了几个非常漂亮的小妾，眼睛也不自主的多看了几次，于是他就在日记本里面狠狠地批评了自己，还骂自己根本就不是人。就这样过了一段时间，曾国藩就不能容忍自己看他人的妻妾了，甚至在面对自己的妻子时，他也开始害怕起来。有一次他不小心犯戒了，于是就在日记本里面大骂自己。就这样他慢慢地改正了自己好色的缺点。这样看来的话，曾国藩为戒色使用的这个方法也比较的简单，而且很有效果。一旦自己破了戒，就立马在日记本里记下来，然后深深的自责一番。但倘若普通人按照这个方法来的话，还是有一些困难的，即使使用了，大部分人还是难戒掉，这需要很强的毅力和定力。你对此有什么看法呢？备注：文中图片来源于网络，如有侵权，请联系删除。返回搜狐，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